我们的身份到底多尊贵，是否该享有永远的地位，无休无止的索取再索取，我看到他的生命已耗尽，教科书里面美丽的图文象征着不堪一击的权威，孩子们热衷于秘密之意，因为表面的永远不是内心。是谁看到这一切？是谁是谁制造这一切？是谁那天才能等到你的回答？为什么总是睁不开眼睛？为什么总是不敢深呼吸？为什么总是那么的拥挤？这一切早就没那么神秘，教科书里面美丽的图文象征着不堪一击的权威，孩子们热衷于秘密之意，因为表面的永远不是内心。是谁看到这一切？是谁制造这一切？是谁那天才能等到你的回答？教科书里面美丽的图文象征着不堪一击的权威，孩子们热衷于秘密之意，因为表面的永远不是内心。是谁看到这一切？制造这一切？是谁那天才能等到你的回答？